大家好，我是跳夜步舞的佩佩。有许多人说颠步太难了，学不会。我告诉你，不难，颠步一点都不难。今天我告诉你一个跳绳练习颠步的方法。来看背面。首先，我们想象手里面有一根跳绳，我们挥舞着跳绳跳起来，跳，这样反复练习。熟练以后，我们把跳绳给它一丢。我们用一只脚跳，另一只脚抬起来，抬起来的脚去做前点、后点，然后落脚，换另一只脚，前点、后点，落脚。练熟以后，我们把换脚的频率给它加快，前点、后点、落脚，前点、后点、落脚。这样通过一个简单的跳绳方法，我们就颠起来了，同时还收获了一个美美的3步舞。学会了吗？学会了别忘记长按点赞哦，谢谢大家。